谢龙介，掌声我欢迎！已被梦杀肉刀，我是锦绣太如何？定下手电筒拿起来，你的手电筒。小虎亚比王大人，各位大中武方的兄弟姊妹，无代无志叫我讲最后一个。我伫遐一直等，念伊起来，念伊落，念伊起来，念伊。我想我得排着我，还无换我。伊讲应观众的要求啦，叫我较慢起来，安尼敢会通？哇！大家好，哦，你唔免认，我今仔要约，我今仔有炸豆浆来。我多看恁有发烧无？我讲选举是足现实的，足残忍，足无情。尤其对手是我迄个无缘的亲家，伊是啥物怪招都有啊！你甲想，一个国家面临遮大的危机，伊还阁凉凉2箍4。当作拢无代志啊！一个美国，我迄个好朋友叫做特朗普，啊，奇怪，恁看人足无气呢？我袂使美国有朋友哦。伊即马吼，全世界拢咧扣税金，扣的。台湾派一组谈判，咱的关税的人去到遐，结果目睭金金人上中。哦，恁今仔这个老师加开万里请的，会好嘛？搭袂上车，尤其咱规个大台中地区看偌济产业。含阮台南同款，无一个企业界了解讲，到底咱是要防煎、要防煮、要防台、要防刮。我甲你讲，这是真大的危机哦！咱遮真侪劳工朋友哦，你若互遮的店头家、企业主退面，啊，我规气收起来啦！我甲你讲，我好朋友企业家有哪足侪，毋是拢干那遐有诶无诶呢？我有足侪企业家好朋友甲我讲啦，伊讲梁家啊，我拼30-40档啦，哦，我要食，要穿拢有啦，阮3代食袂了。但是我工厂迄1000外个员工，一个员工都有一个家庭，有诶对我30年，有诶对我20年。即马政府安尼懵懵渺渺，是要对倒去，阮拢毋知影。到底是20%？即马甲咱讲好讲20%，即马搁一个 plus 到24、27、28、29到31，拢总有。真够胆无人看到即个政府安尼。重点因就是咧无用即个大罢免，口口声声甲咱讲伊爱台湾，有影无？这正讲爱台湾的，恁正讲爱台湾，咱世代伫遮，咱的子孙拢要继续伫这块土地发展落去，生存落去。咱真正爱台湾，因是嘴讲爱台湾，真正是爱台票。规个官商勾结，这毋是我讲的哦。检察官若甲你问，你也讲迄，你干安尼？你一点仔担当都无，安尼我是要和你做朋友，啥物食量家讲的？你毋总爱我去互关？因是会当用司法对付人呢？你无看着拄啊迄个高虹安呢？你一个红还无够，你要搁害食量家来斗？
你爱讲偌清德讲的，我即马讲互你听，这真正会讲的，你放心。2年4个月前，赖清德要参选党主席，迄阵伊是副总统，伊讲安那，唉，民进党最严重的问题就是乌金啦，官商勾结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民进党第二严重的问题就是论文乌白抄，这是赖总统亲身讲的，迄阵的赖副总统。那我请问恁，伊民记啥乌金遮严重？已经有7、8档，伊一个起来有查无？有办无？有啦，伊办几个啊？准备要参伊选总统的。哦，啊，准备要出来提名市长，堪伊无敢派的啦，规个拢办遮。啊，过来就是啊，在野党。好，这个嘛是受害者之一。白白保安啦，真正，你起来讲，我讲的你拢会晓应啊。伊就是安尼啊。所以咱实在讲的，拄到这款政府，你已经想无保啊，才会请我来啦。无敢有保，恁叫我来要创？我一贴药啊，摕倒去一碗抓7分，食了保证有效。对我念好无？好。你忙念无？我听看有咧念无？这为着你的福利，无我跟你讲啦，无为着你的福利，我得搁包一台高铁来，我要空气的个。罢免不同意，1万单领钱。哇！你笑甲嘎嘎叫，开会安尼啦？公道爱同意，先钱吹冷气。台湾就是能源的制度不足啊，上俗的负能你甲停起来，结果创一个太阳能。太阳能你是有太阳，暗时有月亮，啊伊就捌杂啦。所以暗时恁台中的火力发电就吹真棒哦。暗时啊恁拢无看，莫怪恁用火布在发电。台中人用火发电，民进党用心诈骗。安尼，这个国家才够有希望呢。所以，一定公投迄张票爱投，河山演艺爱同意哦。你就会当省钱吹冷气，安尼听有无？负能发电一度1块呢，太阳能一度几？5块呢。全世界上贵的太阳能，较早是日本呢，一度2块8。美国也2块8，德国1块8，印度一度9角，咱一度5块。甲恁的钱当做刷咧啊卡。安尼，这款政府有恶势无？伊爱台湾啊，爱台票，拢爱。较奇怪，伊若爱台湾，伊就袂安尼啦。我咧讲，你拢听无？你爱补课。不及格，因若真正像咱遮爱台湾，今仔选票毋是安尼。赖清德嘛是一个医生呢，素质袂歹啊。是安怎做着总统？含我过去熟悉迄赖清德退步遮济，伊是去互偷着，还是去互绑去，还是去互对无？你唔知啊？迄有会去用放虎啊呢？迄总统府一间遐大间内底是无几个人呢。坦白讲，就咧大罢免的时阵，7月2日开起来，人民讲一句好母人，25比0，人甲我讲伊拢困袂去。
我住伫台北的宿舍，我搁骑脚踏车去看卖有影总统府暗时开电话搁光光，真歹困。但是，拄我甲恁讲的，罢免不同意，1万单领钱，这是在野党宽宏啊，甲阮提案，全台湾4党来超收一条8700亿，有行钱的，甲咱摕去行销，这合情合理哦。行偌济，1000多亿，所以手内还佫有一条7000亿。一条7000亿，若要照分，一个人就一分，一人会当领偌济？7万啦，1万，74000几。阮在野党敢有叫一人吐7万4互恁？无，阮有天良，阮认为政府还佫有一寡钱去做代志，所以全民退税一个退1万，安尼有水无？我知影你无拍我，就是你无啥满意啊。哦，无啥满意，无要紧啊。7月2日过了，伊讲要来讨论啊，意思本来反对，无爱编，无爱编。左龙太公，我不会编这个预算，对不对？一个7月2日来讲，我们讨论一下。今麦来伊讲可能要啊，吼，可能要哦。伊咧等啥？等8月23，好，你这个卡小这款功夫，你也要摕出来顶3卡鸟的。既然你要等8月23，咱就规气，互伊做一摆死心，好唔好？好。8月23，宽宏安若过关，哦，我保证左龙泰1万块会发，伊若无发，我甲宽宏啊负责。好啥啦？好，你无我听讲好了诶。你一人1万，我要安怎负责？我毋着咧卖某卖囝。保证伊发，伊若无发，我甲宽宏啊负责，叫偌清点出来负责。哦，安尼会通未？哎呀，绝对要通的啦。所以8月23，我今仔讲到这，唔免我讲啊，君子一言一忠，小人千言无用诶。我讲会到，做会到，我真够胆就是安尼。所以8月23，恁只要甲宽宏啊杀互过，倒变哦。恁若顾无好势，伊目睭叫我糊起来，糊起来地汤。我甲你讲，你无1万人领，你还搁付1万哦。我包高铁有哪做上重的呢？咁你开玩笑啦，但我相信认真的人，你袂互伊孤单。你用选票来甲伊做伴，甲伊鼓励。啊，若无台湾的民主行袂落。哦，8月23，各位乡亲时代，咱这兄弟姊妹，你新生的选票是拯救台湾咱的能源政策。若无台中恁继续用火发电，社会充满诈骗，我无骗你。只有用咱的选票救咱家己，不能爱同意，省钱找人去，罢免不同意，1万单领钱，谢谢，谢谢委员。